那天小林问我，可以不要参加课后辅导吗？我以为他是不爱念书，后来才知道，他是担心阿嬷一个人在家，每天帮阿嬷准备打针，就是他回家最重要的功课。别让他的未来只有这个选项。中国信托点燃生命之火，邀您帮助弱势孩童，点燃希望，照亮未来。